我平常在路上经常看到同学们就一副这个僵尸脸，死死的这样走来走去，飘来飘去。那我经常觉得，其实这些同学也不是那么笨，也不是那么坏，也不是那么傻，对不对？他其实只是不知道怎么跟人家打招呼，甚至不知道怎么跟老师打招呼。所以我觉得啦，如果大家3八一点，或者说积极一点、主动一点哈，自己就笑一下吧，然后打个招呼。你多打招呼，你就会跟同学、跟老师有更多的互动，然后在那个互动当中才会学习到、得到别人的元素，否则你就这样飘来飘去、飘来飘去，什么也没有得到嘛，哈。所以我是觉得，我们的同学可以更积极、更主动的、认真的跟人家打个招呼，笑一下也好。那如果我们的校园里面老师、同学彼此之间的互动是这样子的亲切、自然、实在的时候呢？这个学校会变得更可爱，然后教师节呢，各位老师也会觉得更愉快。祝福大家，谢谢。好，学生是元仔，因为现在元仔很红，元仔也很可爱，但是元仔可能还在学习当中，慢慢会长大。然后祝大家都成为一个很健壮的元仔。学生有无尽的可能，那它代表了我们未来无穷的希望。OK， 好，那我个人觉得学生是需要被引导跟开发的哦。那进入华汉大学今年是第6年，那我在这边的感触，觉得华汉大学的学生都很单纯，本质都很善良。那也许就是说，在之前的求学阶段，并不是那么的突出哦，但是我觉得他们的人格特质哦，在这边我觉得是非常深受感动的哦。那我觉得就是说，老师可以当一个导师的角色哦，适度的引导去开发他们，把他们以前就是没有被开发的潜能把他们激发出来。好，那就是最后就是希望就是华汉大学的学生在这边可以好好的学习，那出去学校社会就是做一个有用的人。好。我觉得我们华芬中文系的同学，在我的心目当中呢，就是宝贝儿。对，因为呢，他跟我们的2个小孩很像，就很贴心哈。然后比如说我有时候需要印奖励TA 同学就会很快速的帮我印好。那在上课的时候，我需要用到电脑放一些影片，那同学也很主动的来帮我的忙。那中午吃饭的话，3哥也是我们系上的宝贝儿，他都会帮我买好便当，所以让我能够用最短的时间把午餐能够处理解决掉。那同学也常常就说，老师就拿进来很多吃的东西，那我就再把这些再拿去跟其他的宝贝儿分享。所以我觉得在华芬中文系让我感觉到同学们点点滴滴都有很多很温暖的心很柔软的心，能够去这样子的对待老师跟对待同学，这是我觉得最感到很开心的地方。OK， 祝教师节所有的天下的老师都教师节快乐快乐。我觉得华范的学生都有特色，都蛮纯真的那也都是跟其他的学校有点不一样，就是说他们心地其实蛮善良然后到最后毕业的时候，就在毕业典礼那一刹那，就感觉就是真的进来跟出去变化很大。也就是在这4年里面他的蜕变，我感觉上远比其他学校来的长，来得好这也是我们老师最大的满足，这是个人的感觉。我觉得华范的学生要有热情，你有热情才不会虚度光阴，更要有创意。你有了创意之后，你的生活才能多彩多姿。重要的是，华范的学生都要有爱，要爱自己，也要爱别人，就这样。OK。因为学生就像海绵一样，海绵你知道它就是吸水的，对不对？那学生进来学校就是要吸收老师教的知识，还有课堂除了课堂以外的知识之外，还有其他比如说通识啦、专业科目的啦，还
还有体育啊，任何科目都是在这大学4年应该要学习。以后出社会之后，才能就像海绵一样吸了饱饱的水之后，出去社会之后才能应付所有的挑战。学生跟老师的关系啊，在教学上应该是有互相彼此互动，透过互动来彼此增长。老师需要学生提问题啊，来补足他的不足；学生也需要老师发问啊，来了解自己。所以互动啊是很重要的，绝对不是木头人。这个是我对于华汉学生最大的希望，就是多跟老师互动，多发问，多讨论，多发表意见。就这样。你觉得学生是什么？学生就是很多都没教啊，拥有非常顺利的身份，所以除了跳高，也不要忘记要上课。请大家来参加早安大人山，早起去运动，还送你免费的早餐哦。不吸毒的阳光好孩子。在这边祝福各位老师教师节快乐，也请我们的同学能够不要 K 掉你的膀胱，千万不要去尝试毒品哦。会写出这样称呼他们这样，是因为他们既很贴心，又很让我很生气，叫比较不有时候怎么说就怎么样办，所以孩子都是一个需要一而再再而三的定义的小孩。我觉得学生是未来环境的守护者因为你们现在来访问的是环社系，那我们环社系其实学生守护这个国土的职责，在他整个学习过程，其实我们一直在灌输他们这样的一个观念。环社有2个组，一个是防灾，一个是设计。防灾我们希望就是说，对于未来环境的安全，我们希望他能够担任一个守护者的角色。那设计组，我希望学生在未来的环境的整个美感上面，能够担任一个创造者的一个角色。大概是我讲这句话的一个目的。欢迎各位同学老师有教经济学，所以我们说，生命不可轻我们年纪轻轻的，未来还有很多的机会包括你可以结婚啦，环游世界啦。甚至工作啦，甚至结婚生子等等，很多的机会，所以不要因为一时的不如意然后就对自己生命比较轻蔑，所以未来的机会是无穷大的所以我们有一句话叫做“好死不如歹活”，好好告诉你们这个年纪轻轻的这个以后还有很多无穷的这个希望大家一起努力做个快乐学习的华汉人，谢谢。我认为学生就是活泼又可爱，创意热情又有爱。然后祝大家教师节快乐！学生为什么是精灵？精灵是什么？就是古灵精怪的东西，对不对？很聪明，然后这个也很多想法，但是呢，有时候呢，很有自己的主见。很不受教，老师的要求通常都很多都会反对是不是？这是精灵精灵是很聪明的那如果好好的把这精灵调教那就不得了了那这个整个学生的成长就很好。在我的心目中，每一个学生都是一棵大树，还没有成为大树之前的小树苗怎么样培养它，成为以后的一棵大树。我只是这一棵小树苗成为一棵大树过程中的一个小园丁而已。这2个家伙怎么跑进来问我学生如何？我想学生很可爱OK。1年级今年没有教这个国导啦，我没教国导，没有机会跟大家认识。祝福大家学习快乐。2、3、4年级的话，很多很熟悉的，非常熟悉。今年很奇怪，很多人来是我的课，大概5到5对，开始不少了，所以大家越来越喜欢上我的课。希望我们都可以
认真的上课，到处去玩一玩，这是我们上课的事情。因为你们是就是到处去玩，好不好？太好了，可以结束了。不要以为在山中的孩子都是死气沉沉的，我们可是很有活力。来讲一次，很有活力。对，除了有活力之外呢，还有课外组的5字真言哦。怎么嘞？热情、创意还有爱，有这些呢，你就可以成为堂堂正正的华范大学生喽。他们是因为他们提供我很好的一个修炼的机会，那有好的菩萨，也有这个比较感觉不是那么好的菩萨，但是呢，提供修炼的这种精进的机会都一样，大家共勉，希望他们自己也可以成佛。OK， 华范大学的学生很赞，因为学生就像一块璞玉，那么在这边学习过程中，只要是用心，那么每一个人未来都可以是社会的精英。那么就人的本质来说，最后每一个人都会成佛，所以只要努力，只要用心，未来社会上就是精英。就人类来说，你可能就是一个未来佛。谢谢。那个学生在我的心目中都是天才，那这怎么说呢？因为我常常觉得说，我们做老师的都是这个LKK 世代啊。那其实学生有很多熟悉的事物呢，反而是我们做老师的都不太清楚，都不太熟悉的。所以我常会赞叹我们的学生其实是这个世纪的天才，因为很多事情我们都要跟学生学，学生知道很多新的事物，我们老师可能都不知道，所以我觉得学生们其实都是天才。我为什么觉得学生是小可爱啊？不要误会了哦，不是我们穿的那个小可爱。好，因为我觉得因为我都叫同学们叫小男生嘛，哈，或者是小女生啊，或者是叫小姐啊。那我觉得每一个学生都很可爱啊，都很可爱。所以呢，我感觉呢，在我心目中的学生呢，都是一些小可爱的东西。OK， 各位同学，大家好，我心目中华范大学的学生是具有可塑性的。我想学校给他什么样的环境，他们就能够依照我们给他的环境去成长茁壮。谢谢，祝我教师节快乐。孟叔，我想问一下，你觉得学生是什么？是宝啊。为什么是宝？未来的主人，你说是不是宝？哦，对不对？那谢谢孟叔，谢谢孟叔，教师节快乐！谢谢你们，谢谢，好。我以前当学务长的之前，看到学生在教室里面，都觉得每一个都像呆头鹅。后来当了学务长，常常去参加学生的活动，才发现学生在课堂以外的表现，跟在教室里面差异非常大，有很多的才华都是展现在教室之外，所以我才会觉得学生有的时候在老师的眼中，随时会发现他一些新的面向的表现，所以对老师来讲，真的是有点高深莫测。那我觉得所有的老师，除了在课堂之外，也应该多多注意学生整体的才华。这是一个老师很不容易去发掘、去做到的，所以我祝所有的老师都能够跟学生有更密切的交流跟认识。那祝大家教师节快乐！